这是1970年本田70的摩托车，曾经以超低油耗而闻名于世，当年也只有万元户才能买得起的奢侈品。那时候骑在摩托上拍照的场景依然浮现在我们的脑海中。本期的修复大神来自澳大利亚的修哥，车子常年放置在室外，整体的生锈程度比较严重，先将外部的零部件进行拆解，坐垫位置的铁皮已经破旧不堪，把油箱的盖子取下后，可以看到油箱内部表面的锈迹很明显，在螺钉上喷上松动剂，拧下螺钉后，把油箱从车上拆下，油箱的容积为 8.4 升，百公里 1.5 升的油耗记录，在当时应该算是天花板的存在了。油箱取下后，将其放入玻璃容器中，倒入小苏打和水，连接上电解设备。电解除锈的原理是通过在物体表面形成强大的电场，使表面的氧化物脱落，从而达到除锈效果。浸泡24小时后将其取出，用手工刀将表面的锈迹清理干净，接着用清水清洗一遍，部分位置还残留着油漆，用脱漆剂涂抹在表面，可以看到表面发生剧烈的化学反应，接着把脱落的油漆清理干净。完成后将油箱底部的螺丝口焊死，用打磨机打磨修正，拔出油口用胶带堵住，然后往油箱内倒入稀释盐酸，将其浸泡12小时后，把里面的污水倒出，紧接着在油箱内倒入适量的石英石，倒入一杯除锈剂进行中和反应，这样油箱内的锈迹就可以清理干净了。通过多次的除锈可以看出效果非常明显。为了防止油箱内部再次生锈，修哥在油箱内倒入除渍剂，将其点燃进而达到除渍效果，接着把防锈漆倒入油箱内，左右摇晃使其内部表面均匀上漆，在油箱表面坑洼处涂上原子灰，打磨后用火枪烤至表面进行除渍处理，完成后喷上灰白色的底漆，干燥后进行细致的研磨，接着喷上黑色的面漆。本田70的颜色有红色、黑色和绿色，其中黑色在当时最为常见。喷漆完成后用贴纸勾勒出油箱的线条，完成后喷上一层清漆进行加固，在油箱表面喷上清水，再用高木树的打磨纸进行研磨，接着在表面涂上抛光膏，用打磨机进行抛光提色，完成后贴上本田摩托的 logo， 经过处理后的油箱表面如镜子般光亮。接着把发动机的盖子拆下，打磨后发现边缘有一块缺口，于是修哥找来钢条将缺口补焊上，然后涂上强力胶水进行加固，干燥后将焊接处进行研磨修正，接着在固定位置做出钥匙孔，完成后喷上黑色的面漆，干燥后将车子的型号贴上，再喷上一层清漆增加光泽度，接着就是拆除车子的其他零部件，拆完上面拆下面，拆完龙头拆车灯，拆完避震拆刹车，把排气管拆下后，拧掉上面的螺钉，将发动机进行拆解。这款排量 70cc 的单冷四冲程发动机，在当时对比二冲程摩托车优势非常明显，不仅发出来的声音好听，而且能耗低提速快，百公里还不到 1.5 升油，怠速调到最低时，发出慢慢的低速运转就是不灭车，但是缺点就是时速不高，跑得不是很快。发动机拆解完成后，把零部件放入容器中，倒入超级清洁剂和热水进行大清洗。完成后对发动机盖表面进行脱漆处理，涂上脱漆剂后，用牙刷将表面脱落的油漆清理干净。发动机盖子上的缺口，修哥选择用翻砂塑造的方式进行修补，把铝片加热融化后，将其倒入模具中，冷却后将修补的表面进行打磨修正，然后用冷焊剂涂在表面做进一步的加固，接着用打磨纸将表面进行细致的研磨。对发动机外部零件的表面打磨完成后，接下来就是喷漆环节，把银白色的金属油漆均匀的喷涂在表面。完成后将气缸放入盐酸中进行除锈处理，浸泡一段时间后将其取出，放入小苏打溶液中进行中和反应，取出里面的活塞，气缸内部和活塞都保存完好。修哥用火枪将气缸表面加热进行除渍处理，接着在表面喷上黑色的粉末面漆，完成后放入200度的烤箱烤制10分钟，接着对发动机的内部零件进行清洗，喷上清洁剂后用牙刷把零件表面刷洗干净。处理完成后将离合盖放入盐酸中进行除锈，取出后把表面的锈迹清理干净，再用抛光机进行研磨抛光，完成后进行镀镍处理，可以看到表面覆盖着一层光亮的保护膜，接着用金属蚀刻的方法将 logo 刻在表面。金属蚀刻是利用金属表面接触化学溶剂，达到溶解腐蚀表面，形成凹凸或者镂空成型的效果。接着对所有螺钉进行打磨，再进行烤蓝处理。所有零部件修复完成后，接下来就是发动机的组装环节，这过程治愈又解压，每次修复过程都不容易，修哥整整花了3个月才将这部车修复完成。由于对工作追求极致的态度，每个细节都处理得很完美，这也是修哥长期受到众多网友喜爱的原因。
发动机组装完成后，让我们看看组装后的整体效果。接下来就是拆解两个车轮，把刹车片内外胎和钢条进行拆解。完成后对轮毂和刹车盖进行喷砂除锈。这里科普一个小知识，喷砂除锈是将高速的喷量喷射到物体表面，从而使锈迹脱落。喷砂完成后对表面进行打磨修正，接着喷上银白色的金属漆和清漆，将修复完成的车轮零部件重新组装上。可以看到修哥的手艺是真的很棒，修复完成的零件像是刚从原厂出货一样。接着把内外胎装上，打满气体就算完成了。接下来就是对车架和其他零部件进行喷漆。所有零件修复完成后摆满在桌子上，接着就是车子整体的组装环节，把前置的车头部位组装上，接着装上轴承，然后把两根避震杆安装上，把后轮位置的框架和前后的挡泥板装上，将龙头的位置和前后车轮进行安装，发动机和其他零部件依次组装上。随着最后一个零件的复位，让我们来看看修复前后的对比。最后让我们体验一下车子的速度与激情吧。